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最近收到这样一个设备啊，我也不知道是干什么用的，是什么设备上面的。看一下背面，这是一块电源板，这后面有控制，这是一个显示面板。那么这块板子什么问题呢？网友说通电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块板子的结构啊。这边网友接的这两根线是220的输入，然后这是交流抗干扰。这是整流桥滤波，然后在这里有一个二极管，有一个开关管，这里有个芯片，然后在这有个芯片。这个板子我们直接拆下来看一下啊。板子拆出来之后啊，大家看，网友把这里这一个大电容它是焊过的啊，然后在这里还有一个芯片。那么大概看了一下啊，这两个芯片的供电，它是来自于这个芯片。这个芯片它是一个辅电的芯片啊，型号好像是用的1377B 辅电。那么我们现在大概来测量一下啊，看有没有大的短路，没有大的短路，直接上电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先测这里这两个管子。网友表达到二极管档，先测这里这一个二极管，这个板子上面有胶啊，不好测量。0.437没坏。测这个管子的话，这个管子也没坏啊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把它这里刺激这几个整流管来测一下。这个没坏，再测另外一个。这个也没坏啊，刺激这几个管子也没坏。那么我们直接来上电啊，上电首先看300伏正不正常，再看这个芯片的供电正不正常。这个芯片的第6角是供电角，然后它第4角是接地角，所以说我们上电之后直接测这两个角就行了。网友表达到直流电压档位，给网友接的这两根线上啊，接上220伏。好的，测住它第6角跟第4角，我们上电上。大家看啊，这个供电才4点多伏，这显然不正常。测300伏，322伏，300伏是正常的。我们把大电容上的电给放掉，然后大概来测一下这个芯片各角对地的组织，看是不是这个芯片损坏了。找个灯泡先放电。再来确认一下啊，看这个电放完了没有？哎，这个电已经放完了。网友表达到电阻档，我们一个表笔来测它的第4角，另一个表笔测1角。1角对地 6.6K， 2角对地是 1K， 3角对地39欧，不正常。它的3角是电流检测引角啊。这个芯片肯定是挂逼了啊，我们把这个芯片给拆掉。芯片拆掉之后啊，我们再来测一下它这个3角对地的值，也就是它的电流检测引角对地的值，看现在这个值是多少。大家看 1K 啊，那很明显啊，芯片是坏了。芯片坏了的话，我们来把它这个芯片周围的这些电路来查一下啊，尤其是它这个电流检测电路，来测一下这里这个电阻，14K 没问题，这边，这个也没问题啊，这边，这个 4.7K 也没问题，这个 OK， 这边的电阻都没问题，这里有一个3极管来测一下。打到二极管档 0.7， 这个3极管也没坏。然后看它在这里啊，有两个小组织的电流检测电阻，我们来测一下，看它有没有坏的。大家在手机里边啊，由于这个光线的原因可能看不见，我们在这里直接测，大家看网友表就行了。这上面有绝缘漆啊，实在是不好测量。通的啊，行了，直接给它换一个芯片来试一下。
好的，这个芯片换上了，我们继续导到电阻档，再来测一下三角对地的值。大家看1K 啊，刚才那个芯片装上三角对地39欧啊，很明显能对比啊。测一下这里个电容上的电压，看有没有啊？万用表达到直流电压档，直接我们测住这里这个电容，测住它上电，上，哎，11伏，兄弟们，你看正常了，哎，换了个芯片啊，成功修复。接下来我们把它的面板给装上去，来看一下，看装上面板。面板能不能亮？现在先把这里这个电给放下。好的，现在翻过来上电。哎，大家看啊，这里有一个红色的指示灯，而且它的屏幕现在已经亮了啊。我们来看，正常了，没问题啊，兄弟们。好，那么这个板子的问题啊，就是主要出现在它的电源部分。那么经过检测呢，就是它的这个芯片啊，电流检测引脚对地软击穿啊，对地的值39欧，正常测的话是1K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